小胖为宁辉一招爆肝重拳 KO 英国猛将，对方表情痛苦，蹲在地上起不来。提起恐怖的小胖为宁辉，想必拳迷们对他已经再了解不过了。他在擂台上经常会使用自己的绝杀招式爆肝重拳，拳拳到肉，对手不经意间吃到几记重拳后就会痛苦倒地。在国内羽量级这个级别中，魏宁辉绝对是恐怖的存在。本期视频柳城就为拳迷们带来魏宁辉对战英国猛将克雷格·迪克森的这场比赛。克雷格作为英国成名已久的悍将，大赛经验要比魏宁辉多一些，从两人的对视环节不难看出，对方对魏宁辉是一脸的不屑，想要一开始就从气势上压制魏宁辉，此人绝对不是个善茬。来看两人的第一回合，这是2016年昆仑决65公斤级世界冠军赛1/4决赛的第一组，蓝方是来自英国的克雷格，红方是来自中国的恐怖小胖魏宁辉。今天这场比赛将决出四强。对，今天他们将持续晋级，直到获得65公斤世界冠军赛的金腰带。回合刚开始，魏宁辉的进攻不紧不慢，并没有想要一开始就跟对方火拼，克雷格则是选择一直低扫来试探。魏宁辉提膝防守，想要打防守反击。昆仑决49日本东京站的时候，点胜战术战胜了中国的选手白立帅。而魏宁辉是在昆仑决49东京站的时候，第二回合 KO 了日本选手水落洋佑，获得了出线资格。对，其实他们两个是同一天，出线的。克雷格我了解啊，他是习练传统泰拳，为主，而且比赛啊也是在泰国的比赛比较多，所以他的我们看他的战绩要比魏宁辉要多一些。克雷格连续的进攻，魏宁辉则要适当的进行反击，右手的勾拳实打实的重击对方面部。两人都是泰拳系的高手，魏宁辉很早就去泰国苦练，两人的节奏拉得非常慢，所以两人回合刚开始并没有急着选择硬拼，都在寻找对方出现失误的情况再做进攻。这种拳法上的优势啊，这种杀招啊，他杀招就是击腹。对，我们看克雷格也是不想一上来就让自己处在下风啊，逼得还是比较紧，随时保持压迫感。第一回合进入到后半段，两人进攻的频率明显增多，克雷格则是偏向拳法进攻，而魏宁辉也是同样喜欢拳法，两人逐渐进入到了换拳的阶段。魏宁辉连续的催泪重拳，现场观众一阵欢呼，这也说明魏宁辉逐渐掌握住了场上的节奏。连续的击腹，我们听到这砰砰的这个声音啊，这是小胖的标志性的武器，真的是不弱。而且刚才那两下位置稍微靠上了一点，如果是靠下一点可能会效果好一点，靠近脾脏的位置。对，我们看克雷格这个反击还是不错，魏宁辉还是要在进攻的时候头部的空档还是要尽量缩小。两人的第一回合双方都有拳腿方面的重击，而魏宁辉的点数明显要比克雷格高一些，这一回合轻松拿下。来看两人本回合的慢动作回放，你就看得出来他的教练团队对他的赛前备战是非常充分的。对，就是对不同的对手要进行不同的战术演练。很重的击腹啊，我们看到对，打中那个心窝，就太阳神经丛那个地方。对，就一旦被击中的话会闷一下，呼吸会受阻。第二回合克雷格节奏明显加快，扫腿踢得砰砰作响，跟上回合的打法完全不同，处处都想压制小胖，而魏宁辉还是跟对方保持一定的距离，寻找机会打催泪重拳。其实那个小胖的肌肉维度在他那个级别的那个国人里面也算是非常出众的。对，因为熟悉小胖的也知道，在之前啊，小胖是主打61到63这个公斤。由于克雷格压得过于频繁，魏宁辉很容易就能打防守反击，一记前手迎击直接将克雷格重击毒秒。漂亮的前手，小胖赖以成名的前手拳呢、
果然是发挥了正当，要一口气击杀对手，组合找好，找好点不要太着急，体能的分配，对，只要被重击一次，小胖就很有机会将对方 KO 了，基本上他的每场比赛都是这样，步步紧逼，不会给对方任何喘息的机会。克雷格这会儿只能在这被动挨打，做不出任何的反击动作。对，对要把他报价给砸开。对方不停的中扫，哎，对，西撞，找好机会，打迎击，对，对，可以打斧了，对，腹部的空档很大了，是的。啊！而且看克雷格刚才那下出腿就已经有点不标准了。现在还其实要中秒。魏宁辉现在很稳健的，在没有更多的机会之前，一直在寻找这个空档。这回莫雷格已经进退两难了，被魏宁辉逼到了绳边，连续的击腹打了三下过后，莫雷格就彻底没有了机会，被再次击倒。倒地之后，表情痛苦，站不起来了。节省一点体力，看他会不会使出击腹。再来了击腹，结束了，连续多秒三次，结束了，直接结束比赛。好，恭喜魏宁辉四强，直接晋级四强，恭喜魏宁辉。这对后面的比赛节省了很大的体力啊！是是是，因为你那个终结比赛的时间越短，你下场休息的时间越长，对。对对对对，这样小胖只用了一半的时间。对，这个回合魏宁辉是一点机会都没有给到莫雷格，从第一次前手迎击将对方击倒，再到后续的两次重击，魏宁辉的重拳绝对给莫雷格造成了心理阴影。来看一下两人这回合的慢动作回放，标志性的话音刚落，非常的明显魏宁辉现在相对很沉稳一些了上勾拳也有。这个击腹很痛啊。对，本场比赛经过裁判的裁定，红方选手在第二回合里。魏宁辉标志性的催泪击腹拳，绝对是他在擂台上的杀招。这就是恐怖的小胖，每一拳都能创造一个奇迹。倒在他铁拳下的外国猛人，那绝对不在少数。好了，本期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我是柳城，喜欢的观众点赞关注，咱在这里谢过各位了。有请我们的颁奖嘉宾，金典集团董事长洪树林的创始人张宝泉先生，为我们的胜者颁奖。